极乐世界的鸟是怎么来的？望有缘看到这个视频的朋友都能随喜订阅人间修行路频道，点赞并转发本视频，让更多的有缘人加入修行的队伍，就是成就不可思议的法布施功德。舍利弗，汝勿为此鸟食是罪报所生，所以者何？彼佛国土无三恶道。舍利弗，其佛国土尚无恶道之名，何况有食？是诸众鸟，皆是阿弥陀佛欲令法音宣流，变化所作。这段经文有2段，第1段是征问，第2段再加以解释。先看征问：舍利弗，汝勿为此鸟食是罪报所生。在娑婆世界，我们看到一只鸟，第一个念头会想，它是罪业所感。但是在极乐世界，你看到这些鸟类，你就要注意了，它不是罪业所感。为什么呢？所以者何？提出它的理由，因为彼佛国土无三恶道。娑婆世界有6道轮回，极乐世界只有天人，它没有三恶道的果报。佛陀告诉舍利弗说，极乐国土尚且没有恶道的名称，何况有恶道的真实果报呢？既然极乐国土没有三恶道，那这些鸟是怎么来的呢？这是一个问题。佛陀回答说，是诸众鸟，皆是阿弥陀佛欲令法音宣流变化所作。意思是说，这些鸟都是阿弥陀佛的清净法身，依止大悲愿力而变现出来的，所以不是业力所招感的，是法身所变现的。大智度论上，龙树菩萨说，佛陀的功德会归出来就是佛的清净法身，而佛陀的法身有福德资粮，有智慧资粮。佛陀的福德资粮是可以跟众生共同受用，佛陀可以把他的福德资粮回向给众生，让众生共同来受用，但是智慧的上根不能跟众生分享。因此阿弥陀佛等于是以他的大悲愿力，把他过去6波罗蜜所成就福德的这一部分资粮，变现成种种奇妙的鸟类，让我们一起来受用。所以这地方才说出是阿弥陀佛欲令法音宣流变化所作。